知婷，请问时间到了吗？是的，是的，可以开始了。可以开始了是吗？谢谢。简程师、领任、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团组、各位群贤，大家晚上好。晚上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啊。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降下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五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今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层显显力。一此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王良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至理，务事明就通晓人情。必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名满暗骗，狡诈托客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权入善，宜富压贫立定治昏。患者凡行速不怠慢，言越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磨砺，仗为己有罪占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息迷国家一稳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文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而勿近，沾草除根，既出无教，其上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而正，法笑白水一至诚生无息，愿事无节屈，气。练善度，时刻民战兢。不商察，职不进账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鱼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无信义说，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领凡戒，非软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
依经实践，过故但改，故有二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；孝贤门第，哲明德风。曾子三行，克科主体积。主体积，黄香整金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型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不劳，无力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被。兄有立功，今有玉婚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德后辈，家言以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少不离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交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宗。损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则明辨，清流砥柱。一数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兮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言坦诚，不污德名。正歌带道，代精进不懈。焕颜直谏，常有未真。今时古业，今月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凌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千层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维尔，万世长存。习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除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，绝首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四端之花。心别毅力，牺牲大功。一生大功其，为气也，配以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书无困苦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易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夜无木匠，尽忠精报忠国。报国， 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寿末三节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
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，赖可以事，独中一心。公常仔细八卦芦荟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慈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仁。大节不语，以义待尽。无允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则，无修身则，无忠义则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慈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拈花言行。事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四足八邪荡然。不失意，达不离。忠贞廉洁你的意贞洁，天地妙理，金碧垂顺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洁地的义理，真谛道理，经理学识。垂世人一部真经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经传千秋，原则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迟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清斋不污，十叩首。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，五叩六叩，七叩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武东。南北两极连东续，这在中央。老红降下，通天窍。无影3000对儿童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羊子。香耳绵铁化成金，每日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
救救苦苦天天尊尊来来救救度，世，是钦钦点点文文部部接接地力神，神，八大大金金刚刚来来护护法，法，四四位位菩菩萨萨救救众众生，生，金金陵陵36 36员员将将， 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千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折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应付佛驾，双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国王遂令记下身，照下真言咒，受传命下令当来大大藏经，经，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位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礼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愿以将以上上诵经诵经功功德德功转成，功转公转成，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先回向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回向于疫情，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弥勒祖勒祖师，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关圣帝帝君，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诸佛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慈悲悲做主做主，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将此疫情疫情降到降到最最低，低，不不再再扩扩散散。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祈求求战争战争止止息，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世所致致导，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圣慈慈昭格昭格采纳采纳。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弥生弥勒勒尊佛，尊佛，南南无无当来当来下下生弥勒尊尊佛佛，，南无南无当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恩点传师慈悲，感恩领正，各位前贤、各位组长、后协今天导读。也谢谢月英姐带哦，读感谢哦，习组长慈悲哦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灯师慈悲，各位点灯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们、各位坛主们、各位前贤们、习讲师啊、检点禅师，领任啊，晚安，晚安。
大家晚安。祈求上天慈悲啊！脸书有道亲前贤陈秀梅的妈妈在医院啊，需要前贤们诵念弥勒救苦真经啊，功德帮忙陈秀梅的母亲啊。陈秀梅感冒了，希望能功德帮助一些帮忙身体健康，能够照顾妈妈陈秀梅的母亲身体早日康复。感恩。